陆平，这最后一道阴风，你我谁都没有料到，你会死的。来都来了，怎么可能回去？ 我陆平最不怕的就是死。师傅要我来的地方，刀山火海，我都必须去。 而生真是个疯子！师父，这是怎么了？秦桑。 聪明师傅，给他一点时间。 这共鸣，难道是可以诊断锁链？ 师傅，到底怎么了？ 这就是吹角连营啊，让我看一看。哎，我就说这家伙能行，一赔二十五，你们都得给我钱。陆平，陆平，是啊，你可真行。 怎么会输？那小子遇到许多的不可能，就连他活着，也曾经是不可能的事。可他偏偏却做到了。